新车的标准来翻新，当然要全部拆空。游戏和内饰已经翻新好了，接下来就是组装发动机了。让我们一起感受一下机械的魅力吧。这是一台宝马的直列六缸发动机，代号为 N54B30，它是一台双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有着巨大的改装潜力。像这种方向盘也一定要给它换了。全新的瓦片装上，活塞全部都换上新的活塞环。测量曲轴，这一条像头发丝一样这么粗的一个东西呢，所以这样会把这个上盖下去，盖下去它不就密封合贴了嘛？这个东西自然而然的会被压扁，然后你就用这个柿子来对比压扁的宽度，只要在数值内就没有问题。这是一种很原始、很古老的测量方法。压扁的痕迹还是很平均的，对比下来都在数值范围内，没问题。接下来就装活塞了。现在可以装上曲轴了。发动机组装，车主急着想上手，表示自己爱车的发动机，不操作一下不太甘心。一个个螺丝都必须要打好扭力。这个大粗一点的是多少啊？15扭，然后打15扭90度，那个是10扭90度。对，我是来学习的。你要是看个1、2遍，你就会装，那你是不相信我的这个动手能力？我觉得还是要给他点希望，毕竟免费的机修不好找。1对1手把手教学。你这个时候要找个支点。好，开始。你不用去扶这个。几度来着？70。这个是来了，来走。这个小助手上手的挺快，我可以去忙别的了。是70度吧？刚确认好的就忘记了。走。每颗螺丝都打好扭矩，并且对上角度，也是花费了不小的精力。车主越干越起劲，这不光是喜欢车，还很喜欢机械。把链条挂上去。换上新垫片，准备合上了。好，手在发抖了。看，到了，到了。嗯。好。凸轮轴也可以装上去了。换上新的垫片，盖上全新的油底壳。车主已经深陷在机修的乐趣当中，就像自己在拼装玩具，本想换它下来休息休息，谁知道，来，我们摔一跤，好不好？好汉不吃眼前亏，这么喜欢动手，那你就继续玩吧。机修可不光是技术活，还有体力活等着呢。好了。哎呀妈耶！给我。
开玩笑嘞，我卧推都要推50公斤左右了。来啦，抬呀，尽管抬，手啊没动，杆子弯了。你不先换我吧？终于按耐不住了，要展示一下他的麒麟臂。感觉这个还是力气活。这个，车主终于亲自撑杆。多少了580啊，580，又涨多少？360。本着真男人不能说自己不行，车主硬是要自己扛完。差不多了吧？应该。270。从他轻松的表情和不后悔的眼神，不难看出他是坚定的，得成全他。330。来，再来一点。好，好了。最后盖上缸盖，车主今天辛苦了，晚上可以加个鸡腿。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明天上车准备点火。